交通部推动苏花公路安全提升计划，花莲和平到府中是目前唯一也未经过部落会议投票的路段。今年4月，花莲才拄地震过，即马风台过来，部落长总算是开会投票，大多数的族人拢是同意开发。 苏花公路安全提升计划伫今年5月通过宽屏初审了后，接来就是进行部落的咨商同意权部分。7月31暗时最后一个克尼布部落召开部落会议，行使投票权，大部分出席族人投同意票。我们这边村民90%以上都是同意的。从04、03地震之后吧，就大家就真的是非常的有感。当然是高兴了，虽然我们不一定用得到，但。 大家都其实一个齐心向力的心，就是大家都为了下一代着想。苏花安计划当中有宜兰东有到南澳，花莲和平到府中，甲富人到中地3个路段。依照关系法规定，爱得到沿线部落原住民咨商同意权。即马7个关系部落已经全部同意，听后8月宽屏大会审议通过了后，就会当同步启动。我们希望说，在115年的8月，能够开始启动土建的一个工程。 好，那当然，这个整个排程，我们还是希望在121年，能够顺利的把3个路段竣工通车。花莲在地民众对于克尼布部落同意苏花安兴建拢真敬重，不过也是希望唔拿公路，其他交通建设政府拢要重视。 铁路的边坡的防护啦，所有的安全措施可以一并的把它做好。看起来海运这几天的这个接驳的状况是非常好的。这是国家本来就应该来推动啊，结果把责任丢给部落，我觉得也是很奇怪的事情。苏花界工程处讲，完成最后一个部落咨商同意了后，苏花安3个路段确定拢会当动工。天后环境部8月7日宽屏大会通过了后，今年底会陆续办理委托设计等程序，并121年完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